有请节目主持人赵川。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我们的节目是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伊贝诗冠名播出的，要保湿伊贝诗，伊贝诗弹润保湿水。如果你想参与我们的节目，可以关注伊贝诗的官方微信，或者到伊贝诗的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客户端赢100元现金券。本节目由海伦凯勒林志玲专属太阳镜大力支持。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请拿出手机，打开微信摇一摇，进入到摇电视，然后找到爱情保卫战的互动页面，精美的礼物等您来拿。我们今天请到的是在《芈月传》中戴瑁姑姑的扮演者，演员李蓓蕾，李老师，欢迎他。华谊嘉信的高级副总裁曲伟，曲老师啊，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了解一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朋友的基本情况吧，各位请看。我们结婚3年多了，有个女儿，本来挺幸福的日子她非不好好过，天天和我要浪漫，折腾出了不少事儿。生完宝宝后，她的心思都在工作上，对我一点都不上心了，一点也没有以前浪漫了。我做这些就是为找回恋爱的感觉，难道这样有错吗？结婚和谈恋爱本来就是两回事儿，我现在又要工作又要带孩子，她的要求我也尽量满足了，这样做还不够吗？现在过得特别单调乏味，我就是希望他能多陪陪我，给我一点惊喜。他现在一点都不理解我。是不是要浪漫？其实在浪漫这个词的背后，这段婚姻究竟藏着怎样的问题呢？接下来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陈先生30岁，来自唐山，婚礼主持。女嘉宾张女士28岁，同样来自唐山，是一名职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今天是你要来？对，因为我们结婚3年多了。嗯，结婚3年多，他什么变化都没有，还是那么的天真幼稚，非常的不成熟，他总向我追求浪漫。哦，你也知道我现在非常的忙。我不知道，而且我确实不知道，我没说假话。而且他现在让我要放弃我的第二职业啊，在和我前不久吵架的时候，他把我6年的人脉全都给我删了，我非常的生气，非常的不理解。不是，人脉怎么会删呢？就是我微信里的好友，还有我的电话什么的。真是好朋友删了一样找着你。不对，因为那些都是我这个婚庆圈里的各个婚庆公司的 boss。老板就老板，还甩个洋文，都没听明白。有啥呀？再找他们不就行了吗？如果是好朋友的话。但是你知道我怎么把人家加回来，就跟人家解释，我还不好意思说是他给删了的，手机丢了，我就特别特别为难的把这人就给解释回来，给加回来的。哦，那就加回来不就行了吗？没事了。我就是不想让他干这份副业了，因为他的副业是婚礼主持是吧？对啊。我们俩还有就是稳定的一个工作吧算。然后呢，我就觉得他这份副业太影响我们的生活了，没有做到一点这个丈夫还有父亲的责任。你说说怎么没做到吧？就是我生孩子，就是做最后一次产检的时候，然后医生就告诉我说有点不对劲儿啊，说那个孩子在里边有点缺氧，就是希望早点刨出来。后来我就从8点我就给他打电话，说就是孩子有点好像不行了。我一直从早起8点等到他下午4点，因为没他回来，人没人签字，进不了手术室。你也知道你给我打电话的时候我已经在接亲的车队上了，那时候我真的是非常的为难，一边是一对新人一辈子的大事，一边是我闺女要出生，当时我是真的非常着急，但是我不能给人家撂挑子不干了呀。那你至少回来了，你多陪陪我们呢。结果他当天晚上7点他就又被人接走了，又去筹划第二天的婚礼。你说我怎么想呢？这件事情我真的非常的亏欠你们，所以我才特别努力在外边这么打拼，就是想给你和孩子一个更好的物质生活。这个就别说了，说句不好听的话，快生之前该推的活就早该推掉，
就不应该出现这么两难的事情。这个我真的是太忙了，因为什么太忙了，就一副业主持婚礼嘛，有啥忙的吗？你也知道现在主持人越来越呈现年轻化的趋势啊，如果我不去是，然后我就觉得这三年的时间他一直是特别的针对我，尤其是这段时间我在家里边帮他干活也不是啊，不干活也不是。你是干了，那你碗刷了刷上面还带着洗涤灵呢，衣服也洗了，不分内衣外套的你都放在洗衣机里了，结果你倒是晾啊，你连晾都忘了晾了。我还得上班，我还得要照顾这个家，然后我还得看孩子，还得做家务，你说我不累吗？你都不能体谅体谅我，结果你是做了，然后你还没有做到位，然后我还得重新干一次，最后你这闹得两个人还不开心。其实我也想帮你看看孩子呀，但是孩子他不跟我呀。那为什么不跟你呀？不就是因为你陪他的时间少？你说每一次我想抱抱他亲亲他的时候，他都怎么跟我说？他都跟我说让我滚一边去。孩子现在刚两周半，他刚会说几句话呀，他就这么的对我说话，你说作为一个父亲我心里头什么感受？我真的是特别伤心，因为我在外边忙为了什么？不就是为了他跟你吗？但是你知道我想要的并不是这样的生活，我希望你能多给这个家庭一点时间，你多陪陪我们，哪怕你说你回来家你陪孩子玩一次积木呀，你要不陪他看场动画片，你说就连我做饭我希望你能帮我看会儿，你都看不了。然后他干嘛呢？他玩手机嘛。我那是在沟通，然后我也想看他，我叫他过来他不过来，他哭着去找你。哎，就别干了吧，回家陪老婆孩子吧，又是个副业。其实主持人你知道，我觉得一个男人在家里的责任和义务就是应该在外边多担当，多去挣钱，然后让家里边能有更好的物质生活，这样我觉得才是一个男人在家里应该尽的责任。但是他现在呢，他现在又要让我有物质上的这个满足，又要让我有精神上的满足，我真的是非常的为难。挣钱为了什么呀？挣钱不就是为了花吗？那我说我提了一次说咱们出去旅趟游你都不去，那你定的日子我怎么去呀？你定的日子正好是婚礼的旺季。我已经提前告诉你了吧，再说我为什么非得要去旅游啊？不就是因为结婚的时候也你也忙，连蜜月旅行都没去。你说孩子越来越大了，属于咱俩的时间就会越来越短，我弥补一次不行吗？咱们一旅游就要去好几天，那现在生活水平这么高，以后孩子要上幼儿园要上小学，你还给孩子报了早教班，那现在这些钱我不在外边努力不攒些一点钱，怎么给他以后更好的教育和生活呀？但是我觉得有些事情是用钱代替不了的，比如说爱情还有亲情。我就是现在觉得你特别的不理解我。我知道你在外面忙，那别人的幸福是幸福，那我的幸福就不是幸福吗？女生是不是觉得你的爱人一心一意都去挣钱了，但是钱挣回来你反而是不快乐？对。你是不是会觉得说，你看我这么玩命的这个打拼去挣钱，结果回到家之后你还是一肚子的抱怨？你也特别不理解。因为我现在做什么他都不满意，我真的是特别的不理解他啊！我在外面真的是非常努力了。就两个人都互相不理解是吧？对。你有什么打算吗？针对现在这个婚姻现状，我就是希望他把副业给辞了。那你说咱们两个工资加一起是多少的收入，我的副业能挣多少你都知道的。如果我把这份副业辞了的话，那咱们的生活水平真的会降下一个格，到时候我真的围着你锅碗瓢盆的转的时候，那咱们还会产生其他的矛盾呢。哎，真的忙到每天抽个半个小时给他们母女俩都没有吗？其实我也不是说不陪他们，我有的时候也陪他们一起去玩一玩转一转的，但是相对来说时间确实给他们的少了。他所谓的陪是陪吗？你不就是拿手机在那儿玩吗？我闺女招呼他爸爸爸爸，你说干啥干啥，嗯，都没了。这么说吧，每天十点钟以后你有时间吗？有。在十点之前能抽出一刻钟陪女儿吗？我努力做到。这个为什么要努力呢？那我一定做到。我觉得他说得好。所以所有的没时间其实都是个借口，看你愿不愿意。
这个摊在这儿了，看起来好像是说现实生活压得人透不过来气，好像我们为了钱去奔波，这是我们的一种责任。但是其实我相信我们的老师们会从这个家庭当中做一些不一样的解读，你好好听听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要说呀，做工作之多呀，我可能比你还会多一些。三个公司我们集团要需要我管，但是我也没出现像你这样的情况。每一次我只要一结束录影，第一时间要回家。我不相信能比我还忙，但是为什么你就没这份心？这是最最关键的。家仅仅需要的是物质吗？更多的是需要精神，需要心与心的距离。而你的心在哪里？为什么明明有时间可以陪孩子陪家人，为什么你在看手机？为什么在家里的时间里不能陪家人？不是完全百分之百在家就不涉及工作的事情，但是尽量要把这时间缩短。关键是什么？就是你那份心有没有。如果心没有了，所有的都是可以有理由的，对不对？刚才说一直说男人的责任，好，你可能是承担了你作为家庭的支柱的那个角色之一而已，但是你作为丈夫的角色扮演的如何？更可悲的是你作为父亲的那个角色扮演的如何？如果两岁多的小孩居然不认一个父亲来说，可见你跟他在一起的时间有多么少。你现在还敢说我是为了男人这个责任我在拼命的工作吗？可你真正能做到一个合格的男人做到了几分呢？所以说若真是做好一个男人这个角色来说，就平衡好内外，平衡好时间，平衡好精力，而最最关键的，你的心无时不刻的要在家里。就这样。就女生，我可能是因为我是女生，我会站在她的角度想，因为她首先她也要工作，她有社会责任，她也要做家务，要带孩子，她要求的其实也没那么高。她不是说你要在外面给我挣多少钱，我觉得她优秀在她不要求你在外面必须给我拿回多少钱，她只要求你多陪一陪他们，就是这一点我特别理解她。然而你有好多放不下的，就我单听你来说做事业的这个事情的时候，我觉得也没有太大的问题，也是为了家庭。但是现在你的爱人，你的老婆有需要了，你的宝宝有需要了，你身上的社会责任有很多，他的丈夫，孩子的爸爸，父母的儿子，可能你不光老婆，你一做上这个行业，你的家人你都顾及不到了，因为你连你的孩子都顾及不到，别说爸妈那一块了。所以我是觉得人不光要把自己的工作这一块做好，也真的要照顾爱人家人，要平衡整个亲情。我也没有说让你就完全放弃你的这份副业，尽量的少做，然后把更多的时间留给自己的孩子和宝宝，希望你多陪陪他们。嗯，好，谢谢李老师。问你两个问题，你诚实的回答我，做主持只是为了钱吗？不只是为了钱。还为什么？我觉得我喜欢站在舞台上那个感觉。从前年开始，我全国有7档节目，当然到现在慢慢在减。我就你们的问题跟我的妻子产生过激烈的争吵，最后得出的结论是，她有一句话彻底的震撼了我。她给我发了一条短信说，不要口口声声说你挣钱都是为了家里，你不过是为了自己兴趣爱好和在舞台上的感觉而产生了经济价值，附带的才给生活有了改变。我当时我特别不承认这句话，我一直觉得，哎呀，我这么辛苦为家里出了这么多贡献，妻子怎么能这么说我，说我是因为喜欢舞台上的感觉附带的产生了经济价值才改变了家庭的生活。但其实后来想想确实是这样。之所以这个男生会产生这样的感觉，第一，他自己蒙蔽了自己，其实他是喜欢在舞台上的感觉才做了这个副业，才顺带的改变了家庭的经济情况，而不是主要是为了家庭的负担而去做了这个自己不愿意做的事情，那叫爱家庭。男主外是件很光荣的事情，女主内是一件没什么了不起的事情，这是很多男人根深蒂固的想法，曾经的我也是，虽然我没有把它说出来。比如说男生还经常这样说，别的女人不都这样过的吗？别的女人生孩子不都这样生的吗？带孩子不都这样带的吗？5000年来不一直是如此吗？但是当你要求她在家里带孩子的时候，女生可以出去工作的时候，她就截然不怎么想。所以说不要
义正言辞，不要理直气壮地说是为了家庭，其实至少有一半你是为了自己的兴趣和爱好。坦率地说，我承认我是这样，但是恰恰是意识到了这一点，当你意识到对方的劳动是一种很可贵的行为的时候，和你在外面挣钱相比它其实更难的时候，那个时候你就会有愧疚，你就不会拿着手机在沙发上一直玩，你就会到厨房里去看看他在做些什么，能不能打个下手。当你没有意识到这种愧疚的时候，你就会像个大爷一样躺在沙发上。你们女人不都是这样吗？所以说，如果你一直这么认为的话，随着你副业的钱越挣越多，你就会越来越了不起。我认为事业是要，兴趣爱好也要，但是平衡的过程当中，你不可避免的要面对一个问题，要割肉。生活是公平的，当你拥有了观众，你拥有了你的事业，拥有了丰厚的物资之后，你发现孩子不认识你了。到那个时候你会说，哎呀，到底是孰轻孰重，怎么才划得来呢？什么事儿都是这样，落得了这头落不了那头的。你对他怎样，他就对你怎样。所以我认为一个很简单的方式，你不一定要他去把副业整个都砍了，只要他能够意识到尊重你的劳动，意识到钱不能解决一切，把你那十档五档的这个婚礼直接砍掉一半或者砍掉一大半，就没有那些事儿，然后在家里面提高在家庭当中的生活质量，不要说的那么义正言辞，否则的话悔之晚矣。好，行，就这样。孩子理不理的问题说你两句，确实是你的问题，就是他那么小，他说滚这个问题，就是他跟父亲闹是有可能的，但如果孩子说滚，说明你们夫妻在日常沟通的时候是有问题的。他可以跟他不亲，说滚这个问题很大，当妈的注意一下。来，一起进入黄金六十秒。我真的不是不爱你们，但是我现在真的是太忙了，我希望你能够多体谅体谅我，多理解理解我，以后我可能会淡出这个主持的行业，那个时候我想再陪你们，我也积蓄下了足够的让你们更好度日生活，你能够理解理解我。我可以理解你，但是理解你的同时，你真的要理解理解我们，要去参与到我们中间来，你明白吗？我可能真的只是想着给孩子更好的物质生活，但是我想我以后应该是会把这件事情给担下去的，但是现在我不能放弃这份职业。算是白说了，两位回吧，这个情况你自己想该怎么办，回吧。哎，来，请关门。这大概就是一个人生的一个阶段啊，这真是人生的一个阶段，就是有很多的这个男性，包括一些女性，就在一个人生阶段的时候，他就为这个事情完全痴迷了，他们认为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可以摔掉一切，那是一个过程，大概大家对生活的认知都是这样的，所以有的时候就需要生活自己去摔打它。这对夫妻他们的选择究竟会是怎样的呢？请开门。我以后想明白了，多一点时间陪你，多一点时间陪孩子，把家里边的事情多承担起一些责任，外边的事情我要该放弃的一些放弃一些，就像几位老师说的一样，把自己在家里应该尽到的责任做好。
我对不起你。我确实有的时候是真的不理解你，我真的希望能多陪陪我。你知道你，哎呀，好了，这种话回家去说吧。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再一眨眼那样，再一眨眼就大姑娘了。来，把这给叔叔。下面你就让我们见证一下你老公给你一个什么样的浪漫吧。各位，见证属于他们自己的浪漫。来，请亮灯，要保师一备师，开开心心的好吗？多沟通，也多理解他，好吗？嗯，加油！谢谢你们，请回。针对这对夫妻，我真的希望让那个先生意识到，人生当中最珍贵那点东西到底是什么。接下来我们通过一个小片认识下一对嘉宾朋友，各位请看。我们在宁夏工作的时候认识的，因为我岁数也不小了，我觉得我们可以谈谈结婚了，但是他家里不同意。他是个急性子，总逼着我跟家里去争取，但这种事情不是着急就可以解决的。我总想尝试着解决问题，那总不能我们俩谁都不去想着解决吧，他却觉得我逼他逼得太紧了。我瞒着家里人跟他来到了北京，这难道还没有表示我的决心吗？一步步逼我逼得这么紧是什么意思？现在他已经动摇跟我在一起的决心了，我特别害怕会失去他。接下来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陈28岁，来自宁夏，是一名公司职员。女嘉宾小陈22岁，同样来自宁夏，也是一名公司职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是在一个地方工作是吧？啊，是的。同事是吧？啊，是的。谈恋爱多久了？有1年半了。怎么了呢，小伙子？是这样的，我是特别想着急结婚，主要现在他们家里人是不同意的，他呢就是一直在磨，就是我感觉我现在好像没有安全感了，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哎，你为什么着急结婚呢？因为我28岁了，我是单亲家庭，独生子，完了呢，我妈是在北京，我爹是在宁夏，那我爹的呢，因为也身体原因，就情况不是特别好，就过一天少一天的日子。怎么这么说呢？因为我爹已经换肾了，已经换10年，但医生说这肾只能活10年，他现在已经活13年了。而呢，我从小是我奶奶带大的，因为我奶奶也快80了，我还是家里的大孙子，所以说我就是真的就是有点着急了，这样了、哦、咋就不想嫁呢？是觉得感情还没到吗？姑娘，不是感情还没到，是因为我们家里现在人不同意，说是他是父母离异，父亲患有重病嘛，我妈怕我嫁过去之后又是受苦又是受累的，还怕我负担一些不起一些费用这一类的，我妈是担心我。啊，那你自己是个啥态度呢？现在是这么个情况。嗯，本来呢是我跟她是偷着来北京。你们去北京干嘛？说实话，因为他们家就是嫌我们家，因为我已经去过他们家了，他们家就嫌我们家的家庭条件不怎么样，不好。完了，我这不在努力奋斗呢吗？嗯，就你们俩一起到了北京了。对，那你还着什么急呀、啊，小样？你接着说啊。他一个电话给我哥打了过去。谁给你哥打？就他。你给人哥打电话干啥的吗？我跟他哥想商量一下，让他看看哥是什么意见。我因为我想让他哥也知道，他现在不跟我在宁夏，跟我在北京。他就给我哥一说，结果我哥给我父母说了。啊。现在是他们最近这是天天给我打电话，催让我回去。回宁夏。对。啊，你们现在在北京怎么样？你有工作？你有吗？我暂时还在寻找。哦，还在寻找工作。对，哎，你们俩的感情好吗？还行吧，毕竟1年半了。就是因为1年半，所以你说还行是吧，姑娘？感觉还凑合，毕竟有些事也经历过了。经历过什么呢？他之前在宁夏不是上工作吗？他那次 U 盘没带，
让我给他送去，结果我呢就拖，不过性子比较慢，拖的时间可能有点久吧，他跟我急了他你还说呢，完了我让你20分钟送来，最后他1个小时给我送来的他每次都是因为他这些，就是说他的一个慢性子，完了呢就是事情，完了感觉就让我现在我感觉我心里好像都没底，我就害怕我们这个爱情会不会被他这个慢性子给拖黄了。你是想娶她还是说对爱情担心？我当然想娶她了，但是他们家人不同意啊。那我现在就是想跟他回去，他不让我跟他回去。你跟我回去也解决不了问题，回去吧，我呢是被家里扣下，你呢也就是被我妈轰出来，这样结局你乐意看到是吧？我之前不是也去过你们家吗？是吗？你们家看我各方面都不是特别好，条件也不太好，是吗？那我现在不已经来北京工作了吗？我相信我应该会给你一份满意的未来。我父母那倔脾气你又不是没见过，可能会同意吗？你倒好，一个电话捅那去了，你觉得他们现在同意的可能性大吗？你这个都没有去试过，你怎么能知道呢？对不对？咱们除非怎么出去，我跟你去回去，对吧？最起码我可以帮你去做过。好，这个不讨论回去还是不回去啊？你们俩今天为什么来呀？就是因为我呢是在他不知道情况下，我给他哥打电话了。现在呢，他们家人已经都知道了，就是他跟我在北京啊。完了呢，是让他回去啊。完了，但是我是想跟他一起回去，他是不让我跟他一起回去啊。就是他要回去，你也想陪他回，但是他不让你回。是的。而且我现在就有点担心了啊。担心什么？因为他一回去了，我估计我俩就完了，就彻底就拜拜了。那你的意思怎么办呢？那我现在就想着，我就想要跟他回去，最起码我能帮，最起码我还能。那就出现两个情况，第一种情况是你跟他回去了，他们家人认可了你，你们俩开开心心的回了北京。是的，你们俩没完。第二种情况是你跟他回去了，像他说的那样，他们家人把他扣下来，把你轰走了，把你轰回了北京，你们俩还是完了。但是他们家人之前就对我有很多猜疑啊，所以说我这次回去就是要表明我的决心。你不是见过他们家人吗？是，我是见过他们家人了。他们家人对我条件各方面都不好吗？那你现在条件好了吗？我不是说条件好，但是我自己最起码有自己的人生目标，我也知道自己该怎么那啥。可是我不相信你有你的人生目标就一定能赢啊。所以说我就来，所以就没用啊。特别可爱，在北京现在怎么样？还行。是有一技之长是吧？是的。那就行。他对你好吗，姑娘？平时挺好的，就是有时候脾气就变暴，一暴起来我就管不住了。什么时候脾气比较暴？每次有什么事就着急，着急着急着急，一上火就跟我耍脾气了。一耍脾气我还没办法拦。你的意思是你回家一趟？我现在不想回去，就不回了，对吧？回去也被扣下，你就想跟他了，对吧？暂时不是啊，因为我现在你就想跟着，反正先不回家是吧？但是我现在看到我，他感觉他的心都有点动摇了。是非他不娶吗？是的。是非他不嫁吗？我得考虑了，现在。你看看，为什么要考虑呢，姑娘？他现在逼得我逼得太紧了啊！我现在真不知道我该怎么办。你怎么这么难受呢？你说说看。本来是我可以打算这件事可以慢慢拖的，能拖多久算多久啊。他倒好提前一个电话给我哥打过去，现在家里面那边给我压力，他又给我压力，我现在真不知道要怎么选择。明白了，姑娘本来是想瞒天过海，用时间把阵地给磨下来，没想到这小伙子特别老实，多好。不哭不哭啊，那些老师都有办法着呢啊，听听他们的主意好不好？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这么早想跟他结婚，仅仅就是为了让自己的父亲能看到你们结婚，这个因素在你这么着急的这个事情里头占了多大的一个比重？占到了70%。这就是其实这个女孩最现在为难的地儿。其实你们俩出来了，还给他的哥哥打电话，告诉他的妹妹在哪儿，这一点你是成熟的。但是，你这么迫切的和他结婚的目的并不单纯，这点就很幼稚。这完全是利己的一种表现。你现在的工作其实不稳定，没有达成一个人家想要的那样的一个目标，其实也是没有底气说我会给到他们的女儿一个美好的未来的。没有，结婚就是为了给人家看的吗？
不是的。结婚是你们两个人的事情，是心甘情愿走到一起的，对吗？对，是的。现在人家心甘情愿吗？你陪他回去，这一点我支持，把他送回去，毕竟人家小姑娘在这里，其实在她的父母的概念里并不安全。你现在再告诉我们，如果说不马上结婚，还送她回去吗？女孩才22是吧？对。你这次到北京来和男朋友过来是不是冲动？不是，因为我知道我哥是在上海，他毕竟在外地跳的时间比我长，我也不想经常靠他们活，我想出来自己见见世面，出自己闯一闯。你出来是可以，你这想法也正常，但是不和家里人打招呼这就不对。父母养你了20多年，不告而别，父母很伤心，而父母这种伤心会把责怪怪在他身上。他比你大6岁，理应比你成熟，父母会觉得是他怂恿你出来的，这次回去是必须的，至少回去要给父母一个清楚的解释，你到底出来是因为他，还是因为你自己想闯荡。而关于结果，父母如果说不同意你们俩现在马上就结婚是合理的，因为你和他其实并没有深入的了解，甚至于到现在为止，其实你已经觉得因为他的操之过急，你也觉得不敢确定能否跟他结婚了。这恰恰就证明你父母的观点是对的，至少现阶段没有看出能够把自己女儿托付给他这样一个人的终身是否足够的安全，恰恰这一点就是你的不成熟。所以我给你的建议就是，两个人一定要回去和家人说清楚，但说清楚是说你出走的这件事情，而不是说一定要让你们马上就要结婚，因为现在的结婚是不恰当的，因为现在的结婚的目的并不单纯，明白吗？明白。对，刚刚徐总说的特别好，我完全同意。但我其实特理解这个女孩，她能这么坚持的不让这个男孩跟她去，一定很了解她的父母，就是她特别知道她父母是什么样的脾气，你去了会发生什么样的后果，也许可能会起到反作用。但是我是觉着群总说的很对，你要跟她一起去，把这件事情给人家一个交代，因为这个祸是你惹出来的，你把她带出来了，你这个为了家里有老人，我也这份孝心我特别理解，为了这个结婚，我是觉得这个女孩现在她不会跟你结婚的，一是她小，二是你自己爱她到底有多少，这个我们女生很关心，你是为了你家里有老人身体不好了你才娶我的，对我这么好逼我的，还是你自己你就要娶的人就是我，这个我们都要推敲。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真的生活也挺不容易的，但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不是说还有诗和远方吗？你们俩日子还长呢，我希望你们俩能够在这一段接下来的接触过程中给对方一点空间，然后一起加油。若是你的家人、你的父母和你的哥哥都同意你们结婚，你接吗？接。就是说你自己是愿意接的是吧？对。在我的心目当中，我认为你们俩现在目前的状况是不适合结婚的呀。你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吗？你有那么坦荡吗？如果你真的那么坦荡，你不会私自把他带到北京。你打电话给他哥哥，也不是想告诉他的行踪，而是想他的哥哥说服他跟你结婚，对吧？我有一个最大的问题，我认为绕不开，到底是他们家反对你们结婚，还是你们自己之间不适合结婚？他似乎认为搞定了他们家人就搞定了你，但问题是他搞定了你吗？这就是我开始问你的问题。如果家里人同意，你说你就愿意结婚，那我现在把这个问题改一下，如果你们家人都同意你们结婚，你们觉得你们适合结婚？我想如果是我们家人都同意的话，我可能会等2年。也就是说你也不是说认为你们现在结婚的时候是这么的适合是吧？对，因为你想想看，几乎你们俩之间的磨合很大地方有矛盾。你在家乡你辞工作，你没有跟他商量，对吧？如果作为即将结婚或者是向往结婚的人，应该会商量这事儿，你为什么不跟他商量呢？而你自己想要另从职业，摆摆小摊子，做做夜市，他也是完全不认可。另外，在生活当中，不管是所谓的送这个什么 U 盘也好，还是干什么也好，你所做的很多行为他都不认可，你不觉得这是问题吗？我可能是经理事情太少了。
所以我说你们俩即便是除去家庭的阻拦之外，你们俩也不适合结婚。现在表面上的一个状况就是你们家庭的反对成为你们的主要矛盾，而你们俩之间的次要矛盾并没有显现出来。一旦当主要矛盾撤离，那你们俩之间的次要矛盾就上升为主要矛盾。所以我认为更重要的不是家人的反对，而是你们是自己之间的问题。我认为你更重要要思考的不是家人反对的这个现实，而是你足不足以在将来婚后去承担家庭生活的重担，或者跟他一起去承担，能不能够说服自己和他之间的磨合，这是最重要的。而至于男方，你不应该逼他现在就和你共同去面对你的父母，面对他的父母，因为你明明知道他们家庭反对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你父亲的病。父母会这样考虑，希望自己的女儿不要拖累于其中，其实是可以被理解的。你也不能要求他父母不要介意这件事情，但是如果你现在越逼他，就使得他父母越反对，越反对的原因就是你要拖累我的女儿，这样的话让他难堪，让你的父亲也难堪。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觉得你不应该逼他，也不应该逼他的父母，应该让他自己思考清楚愿不愿意嫁到你们家来，和你共同的服侍你的父亲，或者承担这样的经济压力，否则的话就会有一些道德绑架。就这样。女生，我觉得不管怎样要回一趟家，哪怕回家跟父母打过招呼之后，这是我自己的决定，我再到北京也好上海也好，那是你自己的事情，因为你成年了嘛，22岁，这是必须要面对他，好吗？好，这件事情要做。还有一个就是结婚这件事儿，真的可以不那么急，慢慢来吧。女生倒是真的应该考虑好，还着急结吗？听了老师说了这么多，我觉得应该就是结婚是真的相爱了，真的要在一起再结，别考虑其他因素，好吗？好的，来一起进入黄金60秒。我刚才听老师说了这么多，我知道自己是一个急性子，完了做事呢也是欠考虑，所以能希望我跟你一起回去面对父母。我知道平时你对我挺好的，可是有时候有些事情你根本就没想过，也没想过后果。所以说你就不要再哭了，完了我知道自己已经做错了，希望但愿咱们俩还能一起走下去。谢谢两位，请回来，请关门。有的时候你面对这样生活难题的时候，你在想爱情的力量到底足不足够战胜所谓生活的一切。哎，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别哭了，别哭了。姑娘出来是因为不分手对吧？也没说就要嫁对吧？只是答应继续相处，是这意思吧？是。别会错意了你啊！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这边，这边，这边。来，把这个戒指给叔叔。请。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这对年轻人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明明嫁给我吧，我知道我们现在不适合，但是我会努力的。请亮灯啊，丫头别有压力啊。我们这节目的这个所谓订婚仪式是说从今天开始我们要忘记以前的这个情感当中的不愉快，
好好的去经营这段爱情。结婚路还很远，别有压力哈。来，姑娘，这个送给你，要保持一杯诗，带着它啊。哎，回家送给他妈。你看还舍不得，回去吧。谢谢两位。这一对年轻人其实在生活里面临的问题还很多，希望今天老师们的提示能带给他们一些启迪。愿他们早日回家见到自己的父母，愿他们的父母们早日安心，也愿他们能够找到属于他们俩自己的幸福。接下来一起进入到易贝诗爱情保鲜剂。爱情保卫战官微的网友提问说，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他总是觉得我很多余，干什么事情都不自在，但是我不在他身边的时候呢，他又会一遍一遍的给我打电话问我在哪儿，有没有想他。你说说他这么做到底是为什么呢？在眼前的时候嫌碍事儿，不在眼前的时候又想念你，恭喜你，他已经把你当成亲人了。但是这种亲人的态度往往是我们最反对的自私态度。所以我其实好奇的是，当他每次打电话给你说想你的时候，你是回答想还是不想呢？但无论如何，下次都要说我绝不想你。我们的节目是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易贝诗冠名播出的，要保湿易贝诗，易贝诗弹润保湿水。如果你想参与我们的栏目，可以关注易贝诗的官方微信，或者到易贝诗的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客户端赢100元现金券。我们的节目是由海伦凯勒林志玲专属太阳镜大力支持的，对以上机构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表示衷心的感谢，也要谢谢我们今天的三位老师，当然也要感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辛苦了。同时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